我这就是我也只能帮你到这儿了，我看我还是回去同学聚会去吧。太不值了姐啊。等过两天我过了科目二，咱再好好庆祝。好嘞姐，跟姐夫吃吧，走了。好嘞好嘞好嘞，你别走啊。好了，慢走啊姐姐。姐夫啊，这车呀还得我来开吧。姐开不了，你也开不了，开啥呀。哎，不怎么，今天我这个车就开不了呢，你姐夫啊，车卖了。卖了？啥时候卖的？刚卖的。卖谁了？你猜呢？我往哪儿猜去？你卖的车就卖他了。爱谁谁，谁来我卖谁。你再听一会儿啊。哎呦，这音乐。哎呀，您那快递。哎，我跟你说个事儿，你帮我个忙啊。什么事儿？你就说你是过来找我买车的啊，你把里边这人支走，我给你拿一个五星好评、听明白没？没听明白，但是冲您那五星好评，我干这事儿就行、好听吗？哎呦，我这音乐呀，车卖他了，车卖我了，车卖你了？我姐夫这车卖你多少钱啊？他，您这车卖我多少钱？好车往上。好好说，三千，三千，三千，这么大动静干嘛？我说高了呀，没高，三千，你把钱拿来，来车开走来，别，卖钱了这是，姐夫，三千你卖他，你不卖赔了吗？赔啥呀，不少了，别，我给你往上提提价，啊，不用提，你别说话，别说话啊，哥们儿，三千，三千不行。我姐夫那车皮毛老新了，一点刮碰都没有，知道不？有刮碰，我那车右后我这咔开口，什么时候这事儿开个口？刚买一个月，你说出去钓鱼刮那石墩子上，呲啦后边里，这车刮了呀，减500，2500。不，别瞎给价。你买车你不得看动力吗？对不对？我姐夫那车那家伙动力十足，一给油嗷嗷往前溜。哎呦那是以前，现在我那油门的干油箱里去也不爱走啊。又怎么的了呢？买半年的时候你不说出去演出吗？这咔一下不开河里过水淹了。您这车淹了呀？那减铅1500。什么玩意儿1000？我跟你讲，你买车你是不是得看这车要信誉好不好啊？我姐夫这车这么长时间了，一个红灯没闯，一张罚单没。哎，这有，我这都快论斤了，这罚单了。姐夫还有2张在车上还没撕下来呢。我真得说你，你说你开车你这么不小心，你就这不说干什么？我开什么车？我净坐地铁了，这不都你开的吗？就冲这么一扣我罚单。我这价格还得减1000，要不咱们500，500成交，把钱给我要这，说开，咱们是，你是不是疯了，姐夫？500，没疯，车能开走就行。别，你还是疯了，姐夫。这么的，我不能让你赔了，我加100，我给600。什么600？你咋还没听明白呢，兄弟？今天我这车我就没想借你，明白没？用什么玩意儿呢？旭子，我买这个车，你天天借，满箱油出去，油灯亮回来，油你不加吗？这罚单你也不交，我这地铁卡我都充4回了，你知道吗？单纯了，我太单纯了。姐夫，以后你的地铁卡就该我给你充啊。哎呀，你还是没明白，不是地铁卡的、不是姐夫，我说错了，以后那个车呀违章我去交，罚款我都拿，车我还给你修，油箱我都给你灌满。哎，等会儿，油箱不用您加满，我就想知道到哪儿去交款。哎，咱们在哪儿交什么？咱们在哪儿提车？这是不是太单纯了？你现在我是找你跟我演场戏给他看的，你咋还没明白呢？进戏还出不来了。哎，我整个挺激动，我以为明天能开车送快递呢。你快去吧，啊，我五星好评肯定给你啊。好了，五星好评，五星还行，行吧。不好意思啊，就是那个我这车我不借了。旭子，姐夫这车呀，今天不是不借给你，我把车借给你是因为我信任你，得对得起我这份信任呢，是吧？
你也遵守个交通规则。你这么开车，说实话，你开着我车出去，万一真出事的话，我得负责任。姐夫，别说了，知道错了不就完了吗？再说姐夫，我今天这趟真没白来，受教育了。我从现在开始有了一个自己的人生理想和目标了。啥目标啊？我得拥有一台属于我自己的车，因为我是个男人呢，对不对？好，我支持。这么的，姐夫啊，你借我点钱呗。借钱干啥呀？买车嘛。你不说你支持我拥有我自己的车吗？你用我的钱买车呀？对呀。哎呀，我的妈呀，救命啊！姐夫，你说你咋那么抠呢？你借我点钱能怎么的呢，姐夫？姐夫。